朱小薇六岁的时候，一场交通事故，他失去了父母，他的眼睛也是那个时候受伤，后来送到了福利院。他虽然失去了父爱和母爱，但是我们这个社会的温暖，让他重新幸福了起来。小薇在读三年级的盲人班，得到了老师们的很多的关爱。 你们看，那就是负责他们班级的老师们。哎，这怎么还突然看向我们了？不是就好了。这怎么会是啊头朝前面，目不斜视。想想折磨我的时候。我什么时候折磨过你了？ E 小薇很累了吧？但是今天特别棒，又是表演手语，又是唱歌的，你知道吗？苏老师一直在台下帮你鼓掌呢。谢谢老师。苏老师呢？苏老师已经走了吗？嗯。嗯。小薇。 我们该走了，吴嫣，你先下班吧，今儿累一天了，早点回去休息。嗯，好。那小薇，我们明天见了。桑老师，明天见。那回去早点休息啊。 曲子，可眼前这个人，让我想要抱一抱他；但安静离开的他，我就觉得只是脾气古怪，很多话都不说出来，却又是很温柔的苏念青而已。 是我。我知道。嗯。嗯，你说的对。是我太天真了。我不能为小薇要面对的结果负责。就像今天，我满心以为会是一个很开心的活动，但是没想到会变成这样。嗯，可是我又想不到有什么办法。 或者是做点什么。我小时候也这样表演过。那些人是真心实意的觉得自己在做好事，当然也不能说不是。可是他们都不懂这些孩子真正需要的是什么，或者说不是不懂，是从没想过去弄懂。 不断的在孩子们面前重复残疾、遗弃、孤儿，去提醒、强调，让他们觉得自己低人一等。可是，残疾人只不过是身体上有缺陷，只是和其他人不同罢了。我们要的不是同情，而是平等。 那……那你没什么，都过去了。<noise>